在哪里？我在找你，你出来啊！你出来啊！依依，我在找你啊！哇！欠钱还钱啊！ Sorry, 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is not in use. 你到底在哪里？你不会有事吧？你没事吧？快回我！ 5,500天，走得我疯疯癫癫。这场战役好多年，输赢早就放在一边。人生不来细之言，不要说我很可怜。再撒有那拉几钱，我依然要风度翩翩。 创业人生，男人的模样，遍体鳞伤抵不过心中的微光。末日前夕，我说了算，都倒数了，疯狂才是真传。轰轰烈烈打一场，生命中最后的灿烂。谢谢你陪我一趟，一起来见证我的光。该走的路我。 没后悔，没遗憾。我还没死啊！你才吓死我！谢谢你。 谢我干嘛？你应该谢谢那位帮你叫救护车的好心人，谢谢医生，谢谢护士。谢谢你赶来医院陪我，谢谢你一直都在。我本来以为自己要死了，害怕自己再也见不到你。你知道怕了，那还成什么英雄？不过当年。 要不是你这性格，我们两个也不会认识。对，快点快点，你住。来，下来陪我喝酒，下来陪我喝一杯。来嘛，喝酒嘛，喝一杯。来，喝一杯。我不会喝酒，就喝一点，给面子啊，没关系，让我们跳舞。来，我不要。哎呀，会啦，我不要跳。会啦。 同事够了啊！同事发酒疯可以，欺负女人不可以。红啊红，快点！你打到人家红，快点！快点，回了。你呀，是用头挡瓶子挡上瘾了吗？那是自然反应。没听过，枪打出头鸟啊！那又怎么样？我这只老鸟是为正义出头。哎，那天我说的话，语气是重了一点，对不起啊。我也不该护短。
是我太激动。我真的不是在贬低他，我是担心啊，你太过宠他，宠过头，你自己最后什么都得不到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是在关心我，我明白。爸，我要整理 storeroom， 帮我来看一下东西还要不要的。爸，这箱子很重，可以帮我拿下来吗？你是不是吃饱没事做啊？把箱子全都搬出来了。你不整天说找不到东西吗？今晚有空就马上整理一下，快点来帮我。真麻烦啊！也是你女儿，快点。慢慢来，交给我，交给我，小心啊！坐坐。怎么开啊？这箱子是我的，我当然躲得开了。这个还在啊。当年我们5个人，就是靠这壶水和一颗巧克力威化饼才撑过去的。这是你妈买给我的。你还记得这个吗？那时候你说这是世界上最好吃的面。爸爸，你回来了。我们回来了。哎，先别玩，你们饿了吧？我去煮面，你带弟弟去洗澡。走，快点 ，Go Go！快好了，再等一下。开动！这面是全世界最好吃的面。哎，来，爸爸的给你们吃，吃了以后就不能吵架喽。我们永远要记住这个感觉。慢慢吃，慢慢吃。爸，你在干嘛？煮面啊！我们刚才已经吃晚餐了。我在做宵夜，大家吃面。有空吗？爸要煮面，要不要回来一起吃？不行啊，明早有个重要的会议，正在赶报告，走不开。爸什么东西都给你，什么事都先想到你。你知不知道他现在记性越来越差，很多东西都快记不住了。你连回来陪他吃碗面的时间都没有啊！没办法，工作真的很忙。
老婆回来了，我们吃吧。你们是不是在等我啊？我工作到一半，肚子突然很饿，就想回来看看有什么东西吃。哦，饿了就回来当这里是餐厅哦。坐坐坐。开动。我要吃我的午餐肉。哇！姐，你怎么把这些旧东西全部搬出来啊？我在网上读到一种叫做 reminiscent therapy， 怀旧疗法，说是整理旧物、回忆过去，对老人家记忆会有帮助，试试看喽。姐，谢谢你啊。我知道这些年你为家付出了很多，要不是你，这个家早就散喽。你不做的我都得做，要不然谁来做啊？我跟上司说过了，以后每个星期呢，我会多一天留在家里陪爸。我姐真优秀啊，要忙工作，还要照顾爸，还要照顾这个家。哇，我光想就觉得累。你也不容易啊，有了自己的家庭，要顾老婆、顾孩子，还要顾工作，还有房贷啊、生活费、学费，全压在你身上，压力很大吧？其实有些时候我觉得还蛮亏欠你的。不好意思那么骗我，可是到最后，你还是愿意留在他身边。小时候可能还会计较这一些啦，大了就看开了。他是你爸，也是我爸，是我弟弟，一家人没得算的啦。你不要乱弄我的头发啦，我是有 set 过才来的嘞。是你头发，还帅吗？帅。哪一个比较帅？哎呀，这个可爱多了。哎呦 ，so cute。我也可爱啊。他不懂跑到哪儿去了。同一个人好不好？你看看这个，从小就喜欢管人，你看看他的脸。管人？你以为我爱管你啊？要不是我管你，会变得那么优秀，赚那么多钱啊？也是。她很漂亮，好不好？对，又漂亮，又自信，又有能力。哎呀，我姐最优秀了，最棒就是你了。哎，给你按摩，给你辛苦了啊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踩到。好。你是来跳舞，是来打战的。哎，你可以吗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1。哎呀，你又踩到。哦，对不起。踩到。小心，要去休息一下吧，休息一下。拜拜。你呀，记得好好的练习，知道吗？拜拜。还痛吗？不痛了，没事了。那我们回家了。
2个人牵着比较稳。我不会讲什么好听的，但牵了你的手，我一定会负责到底。以后老了、病了、走不动了，我也会牵着你不放手。喂，发哥，哎呀，只是跌了一下，没事的。刚才你的舞跳得很好哎。现在我正在回家的路上。晚餐呢、我会蒸条鱼，炒个青菜，然后。不好意思，发哥，我快到家了，改天再跟你聊，拜拜。你干嘛甩我的手啊？我哪有啊？你明明甩了。你跟人家说那么多话，为什么不跟他说我们手牵手要一起回家？他舞蹈很厉害是吗？你跟他做舞蹈 CP 啦，陪人家跳个够啦。李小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你忘了，当年有重要的事情被紧急叫回去，我都没埋怨过你啊？我不会讲什么浪漫的话，但我只想牵着你直到永远，跟你一起慢慢变老。我们得走了。可是我话都还没讲完。楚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，你快去吧。走吧。小心一点啊！好。是奶，怎么办？你是新郎，也是英雄，正事要紧，你快去吧。可是，放心去吧，这里我来搞定。走吧。你行的啊，快要到了。楚，哇！去吧，我可以的。可是，别紧张，没事的。孩子一出生，我会马上告诉你。那些年都是我自己一个人扛，我没有怨你，因为我知道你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我并不是要你分担什么，只是你从来没有问过我，那段日子我到底怎么走过来的。我知道，我错过了很多，对不起啊。我没有要怪你，我只是觉得，当时我自己一个人撑了很久，没人懂。其实我有多怕，有多累。好，你不是不喜欢我跟发哥走得太近，对吗？那我给你1个月的时间，你好好的练跳舞，陪我去比赛。我什么？难道现在你还有比我更重要的事要做吗？没有，对吗？那好，这一次你一定要帮我完成这个心愿。好，我陪你，我练，
一言为定。sorry， 对不起。老尹，这次你一定要帮我。什么事啊？我找不到依依，她已经好多天没有回我讯息了，而且我打电话给她，她也没有接，我在担心她。你的电脑很好，你能不能帮我上网去找找她？他最后一次回你是什么时候？上个星期五，他说他生病了。你看，这是他发给我的。他不像是一个会玩失踪的人，所以我很担心他真的出事了。阿虎啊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极有可能被骗了？我被骗？不可能的！我跟他曾经 video call 过的，他的样子、他的声音都很真。他还说要来新加坡找我。就是因为太真了，所以你才会被骗得这么彻底。那，你听我说啊，打从接受他 friend request 那刻起，你就已经被盯上了啊。大家要记得，要想进荣华富贵，就要把心当狗吠。我们不怕猪有文化，只怕你们不会说情话。他们用 AI 来分析你的性格、喜好和情感缺口，为你量身定做一套杀猪盘的剧本。他们通常会把人物包装得特别好，好看、有钱、温柔、体贴。沈依，你好漂亮啊！她看起来越完美，你就越容易相信。但你看到了依依，根本不是一个人，而是一整个团队。他们会每天陪你聊天、谈心、说梦想。嗨，依依，我好。要杀猪得先养猪，把你养得白白胖胖才好杀。之后他们会开始给你发语音，用声音来魅惑你，哄你入梦。虎哥，有你真好，以后还要靠你照顾我哦。虎哥，有你真好，以后还要靠你照顾我哦。虎哥，有你真好，以后我还要靠你照顾我哦。在他们的行业术语里，这叫做化疗。他们甚至会跟你视讯，给你看到真人，让骗局更有说服力。没问题。虎哥，你真好。接下来就要谈未来，一起造梦了。我们也要考虑一下我们的将来了。我叔叔有个内部推荐的黄金项目，不如我们一起投资，不多，1000块而已。说到投资，一开始肯定给你赚钱。我们的买房资金来啦，虎哥，我们的投资赚钱了。提了啊，4000没问题，已经有回报了。我也不用吃饼干了喽。拜拜，好，就6000。哎呀，我就等着你的回报吧。他们给你一点甜头，你就相信他是爱你、懂你，觉得他是这个世界上对你最好的人。虎哥，只需要15000，过几天就能翻倍，我们很快就自由了。15000，你开始跟着他做更大的投资，结果越投越多，越陷越深。恭喜我们编号456沈依依，入账2585万。恭喜恭喜！谢谢老大，来继续拍，继续拍。等他们把你掏空所有，你这头猪就已经毫无价值，注定要被放弃了。他们会 block 你，那个时候，你连哭都找不到人了。虎啊，报警吧。山河，
了一辈子，钱、感情、尊严，通通都输光了。现在连家都不敢回。够了，不赌了，真的够了，真的够了。有一天晚上11点多，我接到电话，客户说她老公病得很严重，在彰医院，要我马上过去帮他立遗嘱。我心想，哎呀，这个很危险。第一，不知道他神志还清不清醒；第二，他随时可以走了。所以我说，你为什么等到这个时候才来做遗嘱？那后来呢？我马上带着文件飞车赶去，到医院凌晨2点多，打给他问你在几楼。他告诉我，他刚刚走了。这就是现实，很悲哀。所以我常说，遗嘱该早做就早做，不要拖，更不要忌讳。说得好，很多人怕不吉利，认为遗嘱是要死的人才写的。其实，越早安排就越安心。活着的时候就应该把话说清楚，免得死后留下一大堆麻烦。而且，遗嘱内容一定要写得清清楚楚，什么东西给谁，怎么给。比如你有1间房，2个孩子，其中1个还没结婚，你可以写让大女儿先住，等她结婚后再卖，钱给儿子，或2人平分。这些细节都可以写进去。当然了，写越多，律师费就越贵。爸，如果你累的话，要不去伊登的房间躺一下？国义啊，我想把房子留半给你姐，好不好啊？啊，你要改遗嘱啊？你姐还没结婚，一直都住在那里。要是改天我走了，她住哪里啊？还有啊，要是她不肯卖，你们不能买；要是她想一直住下去，你们也不能够逼她搬的。这是姐的意思？不，是我讲的。要趁早把事情弄清楚，免得我2脚一伸，到时想要做什么都来不及。爸，你去伊登房间躺一下吧。不了，我走了。走了。呀，拜拜。老板，帮我准备3题好吗？这些都是补气的哦。啊，补气了。老板，我用这个包可以哦。砂锅可以啊。哇，好香哦！你在煮什么好料给我啊？友友说他最近常熬夜、头晕，所以就买了些药材来煮汤给他补一补啊。等一下送你去上班之前，我先去学校一下，把这个补药拿给他。我也是天天熬夜啊，怎么不见得你煮给我喝？你说什么？没有，吃饭了。我买了你喜欢的鱼头米粉，还有十全大补汤。好啊。哎，你干嘛停在这里？不停在大门口？不用了，等他过来就行了。
是你的女儿叫你停在这里的，啊？我懂了，她是不是怕她的同学见到你啊？不是吧？你是她爸哎。他这么年轻，我这么老，同学看了可能会说：哇，你阿爸好像你阿公，要不然就会误会他找了 Sugar Daddy， 那怎么办？他是没讲，不过我懂，做爸爸的要多为女儿着想，不要因为我害她被人家取笑，对吗？总之，我尊重他的想法。对了，等一下你不要乱讲话。随便你，那你们两个聊去厕所。什么东西那么急，要现在送过来？你说最近常熬夜头晕，哎，我照你的药方煮的，补血补气，消除疲劳，你试试看味道怎么样？哇，中药味好浓啊！你肯定是花了很多心思去煮，辛苦你了，爸爸。不过还是留给你喝吧，你身体还没有恢复。我喝过了，这是给你喝的，很补的。你喝过啦？嗯。怎么样？有点苦，可是味道还不错，应该很补。我赶去上课，我先走了。好，你最棒。你去吧。苦的要命，恶心死了。哎，不是说他特地煮给你的吗？我就是在网上随便找个药方，假装关心一下。哎，我没有想到他傻傻当真，还煮给我喝嘞。So disgusting! You don't even know what is it? Please 啦，我 screenshot 了，我就关掉了。谁要管这是什么？讲真的，我宁愿他给我钱，不要煮药，也不要演戏，省时又省力，对大家都好 ，right？ 原来啊，这就是你的孝顺，真是精彩。我妈 call 我了，我先走了，你们慢慢聊。不要在姥姥面前扮妖精，你这一套啊，我早就看穿了。哼，你以为你演得很像啊？你骗得了谁啊？不关你的事，你凭什么管我？你呀，拜托，我没有兴趣管。可是，你打你爸的主意，把他当成提款机，当傻子，我就不可以不管。你不要多管闲事，你知道吗？你爸每天开车，开到腰酸背痛，开到痔疮发作都忍着，他赚的都是辛苦血汗钱，而你呢，就是伸手要钱，然后随便花。反正等他死了，这笔钱也是我的。是，你伸手拿钱就算了，不要把他的生意当成是垃圾。你随便发一个药方，他就当成是宝。你一句晕了，他刚出院就拖着身子去买药，慢火慢熬。你转身就把他倒掉，又不是我逼他的，是他自愿的。那是因为他爱你，也不是暗示你的事情。他只是想尽力做一个好爸爸。他不是我爸。从小到大，我生病，我被骂，我被打，我被赶出家门，他在哪里？你知道一个小孩等爸爸等到再也不想再等是什么感觉吗？我等了10几年的时间，等到我再也不敢相信这世界上还有爸爸这种人。现在突然跑过来办一个慈父，太迟了。你觉得他真的爱我、关心我、对我好吗？他只是想弥补他的过错，让自己好过一点而已。所以你就在利用他，你就在骗他是吗？是他欠我的。煮药也好，给钱也好，这是补偿，这不是爱。我已经不需要多一个人来关心我了，太迟了，我不需要了。
跑快点！再来一个。跑快点，跑快点，快点！再来一个 ，Action！ 啊，Action！ 哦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，快点！不行，我不可以休息一下。不拍了。大家放到1点半。那个大哥啊，吃饭喽。哦，吃饭了。谢谢。哎呀，好要是你啊！哎，谢谢你。哎呀，慢慢吃，来，喝水。慢慢。还年轻呢，那拼命做什么？没办法，缺钱。上次看你的时候精神饱满的，现在整个人憔悴多了，为什么缺钱呢？哎呀，一言难尽啊。哎，你最近有没有什么老板呢？只要有钱赚，我都 OK， 我不挑的。我做的是综艺节目了，然后我很少请零演的，你还没有告诉我为什么缺钱？我最近被人骗了很多钱。你被 scam 啊？不只是 scam 啊，我还被人家骗到心碎满地。不是吧？你这把年纪还会中这种爱情圈套？没办法，我现在还欠阿龙一屁股债。其实我们公司最近有一个节目啦，叫《心事谁人知》，我帮你联系一下他们，让你上下节目，在节目里面说整个经过，让少一点被受害吗？重点是你能够拿到一点酬劳嘞。可以啦。你要放过这个人啊，忍气吞声啊。王哥、泰哥，就一次机会而已的。It's now or never。对啦，你都懂了咯。我看还是不要了，太丢人了啦！这样讲出来，不是全世界人都知道我也不会想太多，没人管。不，拜托你不要讲出去，好，帮我保守秘密 ，OK？ 不要讲出去 ，OK？ 谢谢你鸡饭，慢慢吃，不要再啃到了啊！喝水。OK。阿虎啊，我知道你在家，快开门啊！在家为什么不开门？哎呀，我怎么知道你突然会来？我听老鹰说你被骗了，所以上来看你啊。他嘴巴为什么这么多？你还好吧？死不了了，来进来。啊，不了，我还要去开车赚钱呢。这是我女人煮的汤，你滋润一下。你没事就好，我走了，谢了。你是不是来看我死了没有啊？为什么你那么恨自己啊？别咒自己了，我是带了 Birdy 来陪你，多个伴啊，你的心情就会好一点了。我还没有成为孤独老人呢，也差不多了，进去再说了。我最近忙着陪老婆跳舞，你就顺便帮我照顾 Birdy 了。哎，拿过来。啊，Birdy 很聪明啊，他听得懂人话，Birdy也很乖啊。Birdy， 哎，你看他转头看你了，他好像很喜欢你。哎，你看，他一直在看你，你看。Birdy， 哎呀，忘了，来，这个你拿着。Birdy， 哎，你干嘛给我钱？这是要买饲料给 Birdy 吃的。也不需要这么多。哎呀，不要紧啊，你收着，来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Birdy 是幸运之鸟啊，它会给你带来好运的。真的，你好好照顾它，它也会很爱你的。哎，它在看你呢，你看，
他在看你呢。原本我们是5只老鸟，现在下头1只，6只。我最近心情很烦，希望他不要给我添乱。哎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他会好好陪你，让你的心情越来越好啊，跟你啊。你跳舞很厉害。那你要常陪我跳舞哦。当然啦，跳到老都可以。我说过，要陪你跳到老的，我记得。有些承诺不用天天说，却会被默默地守住一辈子。我说过，要好好照顾他的。我说过，你说过，每年我们一家都要一起去的。有些承诺，时间会模糊它的形状，却抹不掉它的重量。幸好有人一直记得。我说过，我不会被打倒的。但现在，虎哥，你是我这一辈子的幸福，我只想一直陪着你。他说过会陪我到老。有些承诺不是忘了，而是说的那个人也开始不敢相信了。我也说过，我不再赌了。可是我到底做了什么？承诺是用来遵守，还是注定被打破？没人说得准。但我们还是一次次的许下，因为说出口的那一刻，我们是真的想做到的。我们不常说兄弟情有多厚，却替彼此挡过多少风。这一路有人跌倒，有人受麻烦，你还是陪你走。就算世界说我们太普通，至少还有彼此牵着手。青春老了，梦没全懂，肩并肩就算赢过。有些人慢慢走散了，有些梦没再提过。时间教会我们沉默，却没带走那团火。如果那天你累了，风再大也别退后，看看老地方，我还站在那里。